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红空间。今天我们来做一款特别适合秋季喝的营养糖水。它的好处实在是太多了。首先呢，具有滋阴润肺、清热解毒、润肠通便、健脾胃、减肥瘦身、美容养颜的作用。当然是女性朋友的最爱了。后面的这个减肥瘦身美容养颜太有诱惑力了。它呢就是百合、雪梨、丑耳、冰糖糖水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材料，大家现在看到的首先这个呢就是新鲜的百合，然后呢这个是我们的枸杞，这是皂角米，用水已经泡发过了，至少6小时以上。这个一般我是隔夜。这个是梨，我们可以用亚洲梨，也可以用雪梨，都可以。这是红枣、冰糖，中间这个就是我要特别强调的我用的是丑耳。丑耳呢，它是银耳的一种大家看我只切了一半，因为一朵呢实在是蛮多的那么不适合全泡，因为泡发完的银耳放在冰箱也只能放1天，不能超过2天，所以我都是现吃现泡，用刀切开，它非常紧密，跟一般的银耳是不太一样，区别还蛮多的这是普通的银耳，这个银耳是糯银耳，也非常好吃了，比一般的银耳都已经口感很粘稠。那跟丑耳比起来也是有一点区别啦。大家看形状首先不一样，它泡发完像一朵花，很漂亮。第二呢，它比较密，比较紧。第三，它相对也比较黄一些。好，那么呢，这个首先丑耳呢，它是银耳的一种。不同的是什么呢？它的这个种植的要求更高，它属于一种优良品种。丑耳呢，它是没有经过清洗，直接烘干，而普通的银耳呢，它会用水先泡，泡完之后呢，清洗完了再脱水烘干，所以它经过了水泡的过程。这就有什么区别呢？这样呢，丑耳的胶质它的胶质能够很好的保存下来，所以它吃的时候口感呢，就更黏更糯，汤汁呢更加的浓稠香滑爽口。它富含胶原蛋白，所以呢，这个女性特别爱这个胶原蛋白。我们再来闻一闻它的味道，它有一股淡淡的香气，是非常的好闻的，但它没有酸味没有一般就是银耳的那种酸味。那么丑耳呢，它的营养非常的丰富，含有呢维生素 D， 可以促进人体对钙的吸收。那么它呢可以说是真的是平价的这个燕窝，因为它能有很好的作用，但是价格相差还是蛮大的同时其实它比燕窝也好洗，只要泡一泡，然后把它撕开或者剪开就可以了。而我以前买燕窝发现要把那个小毛毛去掉，真的很费功夫我觉得都没有那个耐心去清洗燕窝。再好的燕窝你也是要去清洗，要把里边的很细的那种毛毛要去剪掉的。那它泡发的过程也是非常快的，一般用温水泡个半小时左右都不到就好了，就非常干净，没有什么杂质的然后就把它撕碎一点。银耳呢，尽可能的把它撕得碎一些，因为碎一些呢，它容易出胶，容易粘稠朵子越碎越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制作的过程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准备一个锅我呢是用的，大家看一下我呢是用的这么一个砂锅，我特别喜欢这个砂锅，它包的东西出来很香很好吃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把一些材料先放进去，比如说这个梨，这样倒进去，丑耳倒进去，
有的东西呢是一开始就放的，还有些呢是要煮到后来才放的。大枣，好，就是这些。然后我们要给它加水啊，我里边放了丑耳，用银耳也是一样可以的。然后大枣、梨就是一开始都放进去，用清水或者矿泉水都可以。好，我觉得水还再加一些。你看半朵银耳呀，我都可以吃个大概3次到4次的样子。所以呢，不要放太多。如果您喜欢吃的粘稠一点，比较浓一些，可以少一点水。如果喜欢水就稀一点的话，那可以加多一些水。好，大家看啊，很漂亮，就是这样。这个几样东西是先放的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打开火，加盖。它这有个孔，所以呢，无论怎么滚，它都不会翻出来啊，不会扑出来。所以这个跟设计也有关，它的盖子一般拱形的也是不容易扑出来的。好，开了火之后呢，我们呢大概这个需要12分到15分左右，它水才会烧滚。所以呢，好的习惯是用 timer 来设定一个时间，免得有的时候做事情会忘记了，然后就会把它要调小火，这是好的习惯。用 timer 是一个很好的习惯，提醒一下。好，我调了大概14分钟啊，这样呢，等它到时间滚了以后呢，就把它转为小火。小火煲多久呢？慢火煲上一个40分钟。40分钟以后呢，到了40分钟，我们打开锅盖。给它加入什么呢？加入我们的皂角米。皂角米很黏嘛，进去把它尽量的一点点这样剥开，一点点加进去，否则它就是一团特别的粘稠啊。所以呢，皂角米的好处也是太多了啊！待会儿我会用那个文字打在这个说明下面，大家去看啊。大家放的时候记住哦，要一点点把它分开，否则是一团的，包好了也是一团，非常的黏。好，煲40分钟以后加入皂角米，然后呢和冰糖。冰糖呢，我自己个人不喜欢太甜，所以呢我就加入这么一个小的就可以了。因为本身梨啊、红枣啊、枸杞啊都已经有一定的甜味了，所以我不太喜欢太甜。如果您喜欢甜的话，您可以加一大块。当然都是可以的，冰糖对人也是很好的。好，40分钟以后就是加入我们的皂角米和冰糖，然后再盖上继续焖，过20分钟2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最后打开，加入什么呢？加入我们的枸杞。枸杞大家想泡一下都是可以的，是吧？所以枸杞放进去以后，你就可以差不多关火了，因为这个火关了以后，它继续有热量，还大概能持续个3、4分钟。所以说，好，把枸杞放进去之后，我们倒入新鲜的百合，把它搅拌均匀再盖上盖子就可以。因为它的余火吧，它还是可以大概保持个几分钟，尤其这样的陶瓷的锅保温特别好，所以呢它还能持续3、4分钟、4、5分钟，这样就够了，可以了。您呢就等着享受你的非常美味的银耳汤了。那要提一下这个百合如果您用的是干百合的话，是干的百合，那需要先泡一下，用清水把百合泡上一个半小时左右，1个小时都没问题。清洗干净以后，干的百合就需要在第一步和我们的梨、银耳一起下锅干百合是第一时间就下锅，但如果像我一样是新鲜的百合，那就是等它关火以后把它倒进去，然后盖上盖子焖一下就可以了。
好，这就是今天我们介绍的，非常滋阴润肺、清热解毒、润肠通便、健脾胃、减肥瘦身、美容养颜的这么一款营养糖水，希望您喜欢，也跟着做起来吧。那下一集呢，我也会录一些像木瓜营养糖水啊，还有其他的一些美容养颜的，对人体健康有益的这样的汤水。希望朋友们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不会错过下期的精彩的内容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就给我点个赞吧，也请您给我评论留言，我们相互交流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